好，即将呢，我们要来进行今天呢一个非常有趣的游戏。相信我们在座所有的贵宾应该都对音乐非常不陌生，对吗？待会我们要来进行的叫做听歌猜歌名。那正如呢，待会会由我们的乐团老师来演奏。如果你知道是什么歌，立刻举手，好，吸引我的眼球，好，立刻举手，答对即可得到我们海港城的餐券一张，这样大家都知道了哈。好的，好，好，我现在开始唱，我一边唱，大家一边猜，是，知道歌名马上举手。好 ，OK， 我们知道歌名马上举手。好，开始了。好，那谁来看啊？好，我从这一区开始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你要不要上来看比较清楚？因为他要送红包。啊，这一区是不是？好，对，好，好，来来，来这一区的朋友。好，准备开始了。守着阳光，什么歌？已经举手。守着阳光，守着你。恭喜答对！一起，一起，一起，只有一句而已哦。一起来唱。守着阳光，守。太厉害了！我推开窗门，迎向风中。还知道要举手哦！来，我们的右手边，把机会给别人。右边，右边。我静静等待，等待着你柔情的眼神。你还站起来，来，快！风中的早晨，答对了。来，双手递给他。停在上面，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。等待秋下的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游戏的童年。恭喜！大家一起哦。欢乐西鼓咚咚咚锵。有人知道答案吗？来，要给我们的主持人看到哦，哈，给我们的主持人看到。张嘴，捧出我檀香。
是知晓。外婆拄着杖，叫我说轻轻玩。有几首歌呢？带着风雨走向余晖，暖暖的我不忘。一个脚印是小雨一串，小木梳多时光。趁着夜色吞没我，带着回家的路上跳。当夕阳西下的时候，留下了一片片红霞。回到可爱的家，来澎湖湾，澎湖湾，澎湖湾，回家叫喊，回家叫喊，回家澎湖湾，有我许多的童年幻想，一起来，阳光，嘿嘿，沙滩，嘿，海浪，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，掌声鼓励。你们太棒，大家都好厉害哦！对，没有错，非常的踊跃，一连大概十几首歌，大家都有答对。是，而且大概唱两句，大概就知道什么歌了。没错，没错，好厉害哦！